较早，欢迎收看8月7日第一台早起新闻，我是杨淑晴。新闻开始来看，气象局已经针对昨8点形成的第4号风台哈格比发布海上风台警报。今日明仔是哈格比上挖台湾的时阵，北部为暗头开始就会有短暂阵雨，或者是雷雨，愈晚雨会愈大。带您来看气象局上新的消息。台风呢，预计整体的走向呢，会从经过台东北部的近海之后呢，逐渐的进入中国大陆。那最近的时间点预计会落在今天的晚上到明天白天这段时间。因此，从天气上的影响来看，我们由定量降水预报来为大家做个说明。今天白天呢还是比较高温炎热，那有午后雷阵雨的天气形态。那在我们的北部地区呢，甚至呢有36度以上高温发生的机会。那今天午后雷阵雨的区域，我们可以看到比较整个台湾地区呢都有机会发生午后雷阵雨，特别是山区和中南部地区呢，今天在午后雷阵雨发生的时候呢，是有可能出现短时的大雨或者是豪雨。那请大家呢今天出门一定要携带雨具备用。那晚上之后呢，随着台风的逐渐接近啊，在晚上之后呢，我们在除了在台风附近的北部、东北部降雨的几率会提高之外呢，我们晚上之后呢，西南风也会逐渐的增强，因此在我们的中南部地区呢，也会有明显的降雨。今年7月，台湾是完全无风台，不过伫8月头一天，就有2个风台形成，其中第3号风台新乐克对台湾无影响。不过今日透早5点半，气象局针对第4号风台哈格比发布海上的风台警报。今年7月，台湾创下无风台的纪录。不过8月第1天一时就有2个风台。昨下晡的今年第3号风台新乐克要行向越南北部，对台湾无直接影响，未发布海上警报。不过伫菲律宾东方海面的热带性低气压，昨8点增强为第4号风台哈格比就爱设置了。透早5点，风台中心位置已经到哥伦比亚东方490公里的海面上，向台湾东北海边接近。气象局伫5点半发布海上风台警报，哈格比甩速度真紧，今日到明仔上挖台湾，外围环流会带来大雨甚至大水雨，都爱设置。以前7月平均有30个风台，今年7月煞是一个风台也无。气象专家指出，这是一个非常无正常的现象。最主要其实就是我们整个太平洋高压太强了。我们说台风的故乡。南海跟菲律宾吕宋岛一带这个区域所以整个被高压压制的一个状况，其实也造成说我们7月一个台风都没有生成破了纪录。下礼拜台湾因为伫低压带，南部甲华东地区也是有短暂阵雨或者是雷雨。不过拜三以后，因为太平洋高压，各地阁会恢复关分真热天气。记者综合报道。另外来关心，一名来台湾做事2个月比利时工程师确诊武汉肺炎，昨暗指挥中心公布上新的疫调结果，发现这位工程师3月伫比利时检疫的时，就捌出现鼻无、食无味的情形，但是无其他症状，当时无诊断确诊，推论这个个案真有可能伫3月时就已经感染。伫中部做理化风电产业比利时一工程师为着新冠病毒是毋是有可能互台湾本土连续110天零确诊曝光，指挥中心即摆无区分本土或者是境外，是以感染源大列清作为分类。他的 IgM 是阴性，那 IgG 是阳性，那代表说他感染的时间可能是比较早。那第2次验的时候变33多嘛，那所以我们就判定他是阳性。第469例是20多岁比利时籍工程师，5月初3来台湾工作，7月29想要回国，到病院自费采检，初一确诊，到目前为止无症状，正在住院隔离治疗。目前正接触者89人，已经17人伫初一早起采检，2位阴性，82人居家隔离，7人自助健康管理。根据中华县卫生局资料，这工程师往返中华台中、台北、宜兰这所在，平常时无挂喙安出入餐厅、健身房甲酒吧，也坐高铁甲计程车。问回来，大家平常戴口罩的遵从度并不高了。那至于他有时候在搭乘这些交通工具的时候，他都有戴口罩。
指挥中心一条上新发现，伊伫5月来台湾，暗过伫3月第2礼拜伫比利时检疫时阵有出现鼻无食无检者，有看2摆医生。暗过这情形当时无第2个武汉肺炎的可能症状，真可能当时都已经会着无被诊断出来。后续继续追踪相关接触者的检验结果，各由专家委员会厘清伊的感染源。第469例行过台北、宜兰、台中甲彰化。就请大家放灵，指挥中心宣布，即马开始电梯、补习班、电影院、客诉中心甲 KTV 这5种闭闭空间，无论是毋是保持社交距离，拢爱挂喙罨。最近也要甲各部会讨论决定，是毋是需要有更较严格挂喙罨的规定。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报纸有报道什么大代志，带恁做回来关心。中国时报：中国手机等影片的分享平台抖音海外版 TikTok 和美国政府质疑和中国政府分享用户的资讯，引发安全疑虑。美国总统川普7月31表示，上紧会伫美国时间8月7日下令禁止使用 TikTok。马博百度要求总公司中国科技拒保撤售业务，而且美国的微软公司嘛已经针对收购展开谈判。再来是中国时报，因为疫情影响全球需求，中油宣布为今仔日开始，天然气的价格要降2.97%，每一度降2.1，嘛是连续5个月降价，每一户会当升超过100块。不过，桶装的加速原本要起5价，因为考虑到疫情影响，中油决定先无要起价。苹果日报：台北地检署侦办立委集体污洗案件，检调查指出，民进党一个立委苏振清、国民党一立委廖国栋、陈超明和时代力量的党主席徐永明涉嫌收2000万到200万的金额，帮助泰流公司经董座李兴良推动公司法第9条所购条款修法。另外，无党籍的立委杨正武收1000万协助殡葬业者变更阳明山土地地目，检方昨将5个人收押禁见，嘛拍破国会史上收押上侪立委的纪录。有收贿吗？为什么要遮住脸？是有做亏心事吗？没有。无党籍立委赵正武用外套甲头砍掉咧，半暝到北检复讯，赵正武被控收受业者的钱，对营建署施加压力。立法院标出了这个跨党派立委疑似收钱案件，立委陈超明、廖国栋甲时代力量党主席徐永明移送北检复讯。多拉前立委陈栋山依照贪污罪下令50万块交保。经过10月点钟复讯了后，检方依照贪污罪向法院申请羁押禁见苏振清、陈超明、廖国栋、赵正武这4名立委，甲时代力量党主席徐永明以及泰流公司前负责人李兴龙等10人。结果，李小贤伫所告送钱案件中扮演白手套的统领百货总经理王华丽，伫询问了后以200万块交保。行出地检署的时阵，对着记者追问，拢无讲话。王华丽的委任律师是法冤枉。这个案子的侦办纯粹是政治因素，已经跟法律因素无关，相当冤枉。这个案件内底，洪高保要请立委陈栋山、徐永明甲陈超明的办公室主任助理泰流董事长阿姊李秀芳，检调查出前泰流董事长李兴良拍算对远东集团总裁徐孝东手中夺回所购经营权，疑似经由捌做过苏振清办公室主任的郭启明甲王华丽做白手套，送钱予5名前任现任立委，出使立法院公司法修法，这样新法对经济部施加压力。另外一案是4单甲4种殡葬业者，要甲原来属阳明山国家公园范围列做限制开发的一块位在金山的土地，变更成做可开发用地，也经由郭启明成做白手套，疑似送钱予立委赵正武，对营建署施加压力。2名殡葬业者拢已经在询问了后交保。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前总统府秘书长陈菊昨正式就任第6届检察院长以及人权委员会主委。陈菊表示，这是伊一生上尾阶段的责任，未来未阁担任公职。请揭牌。国家人权委员会8月7日正式开采，首任主委陈菊同时也是新任检察院长。陈菊表示，这予伊登到从政基础的心。总统蔡英文也感谢真侪人的共同付出，才予台湾往人权立国的理念更较靠近啊！也予国家人权委员会送5万甲祝福。在人权道路这一条路上，有很多牺牲、奉献的很多前辈先进，
我知道我承担这个职务，我必须全力以赴。我期许各位委员都能够延续长期的人权关怀，独立、公正、有效的行使职权，做国家的良心。国家人权委员会将调查人权侵害案件，研究检讨人权政策提出报告。面对立法院即将推动修宪，调向废除考监2院的方向进行。蔡总统强调，无管国家体制如何转变，保障促进人权拢是政府不变的目标。当局表示，担任监察院长甲人权委员会主委是医生最后阶段的接近未来，将袂阁担任公职。我认为这是我生命最后的坚持，也是最后的美好。那我已经有一定的年岁，那这是我最后的工作。进前抗议人士引起在野党的反弹，当局讲家己用心准备，要伫立法院面对质询，可惜无这款的机会。未来要安怎让大家对第6届监察委员有信心，家己台爱看因做啥物，大家未来也会当继续检验因。记者综合报道。高雄市长补选的政见发表会伫昨举办，高雄的财政事项加做3党参选人对峙的重点。国民党和民众党候选人拢以高雄长期负责支持民进党，但今卖麻烦甲韩国瑜和高雄的市政无任何的进展。高雄市长补选初一举办政见发表会，国民党李美珍甲民众党吴益政会中，搁再讲到高雄的负债问题，加在违法修法，认为执政的民进党应该负责。民进党为高雄留下3300亿的负债，这是民进党留给我们高雄子子孙孙沉重的负担。我们按照现在中央的统筹分配款，我们缴了1700、1900、2000就是400多亿，那个公式是僵化的。对手联合一直攻击，但期卖是大声反击818亿的统筹分配款是国民党欠高雄人民的，不是民进党。蔡英文总统就任之后，积极解决南北差距的这个平衡。财划法修法的问题，最重要的是在于台北市愿不愿意释出它的财源。虽然一开始的政见新论就出现稀有味，不过3个候选人也对高雄发展提出政策的内容。我们要推动软建设、多赚智慧财、小型自媒基地、中型新创基地以及大型软体公司的进驻。成立气候变迁小组要推动城市包括干净的能源、城市的绿化、绿色交通、永续科技、农业5大领域，让高雄成为低碳韧性的国际示范城市。李丹基迈是认为地方甲中央应该用合作代替对抗，家己也是上好的执行人。桥头科学园区准备运用我们的科8基金的预算，要投资400亿。中央对于我们高雄建设的补助，对高雄未来成为南台湾整个产业经济发展的龙头，具有坚定的一个承诺。可能是唯一一场的市长补选政见发表会，3个候选人极力攻防，也维持高雄未来的蓝图。不过，到底倒一场才是高雄人愿意信任的，就等10月就知影咯。记者综合报道。武汉肺炎伫世界滚价，墨西哥因为病情过往的人数大增加，死亡人数成做世界第3多。挪威一只游览船逼3名船员致病，业者紧急隔离所有的船员。若伫日本 Okinawa 因为新的病例做一捆头增加，嘛宣布进入紧急的状态。消毒人员伫墨西哥的街路喷药水消毒，新冠病毒继续伫全球各国拖，全球感染患者超过1750万人，死亡人数强达68万人。墨西哥当地31个增加患者8400多人，死亡患者688人，累计过世的人有46600多人，超过英国的46200多人，将做全球死亡病人第3高的国家。Entonces ya lo rebajamos, pues va a estar más difícil todavía que podamos disminuir esa pandemia que nos está azotando demasiado fuerte. Y pues hay que protegerse lo más que pueda uno para no contaminar más a alguna otra persona. 南美的病死人数一直增加，过去1个月患着病毒的人增加到470多万人。欧洲的挪威邮轮是搁爆出有船员确诊，海盟算好有3名船员确诊大病院，服役者紧急甲船顶拢总160名的船员全部隔离。记者台视同整理报道。
香港特首林郑月娥掠疫情做理由，宣布9月立法会选举延期，引起国际批评。香港嘛以违反国安法宣布，前香港政治常委罗冠聪等6名伫海外流亡的人士，只要入境香港，就马上逮捕。香港特首林郑月娥以疫情为理由，宣布9月要举行的立法会选举延后1年举行，引发各界批评。香港民主派22位立法会议员随意发表联合声明，批评政府以疫情为借口，制作限制康胖、充满政治阴谋，和北京介入等有出卖香港。美國白宮發言人也譴責港府嘅這種做法。即係聽到都笑啦，係嘛？即係咁咯，即係個背景就係我一口氣講咗，即係我覺得就呢個係用疫情作藉口啦，其實係處理緊一個選情失利嘅問題。This action undermines the democratic processes and freedoms that have underpinned Hong Kong's prosperity, and this is only the most recent in a growing list of broken promises by Beijing. 另外，德國也宣布要暫停執行甲香港中間的引渡協議，抗議港府推遲立法會選舉，也有裁定民主派參選人提名無效。雖然國際譴責，不過港府動作真多。香港警察頭一擺以國安法通緝6名流亡海外人士，包含前香港政治常委羅冠聰、前獨立聯盟召集人陳家基、前香港駐港領事館職員鄭文傑、黃大勇，涉嫌煽動分裂國家。留控甲美國華盛頓的香港民主委員會執行總監朱慕民，涉嫌勾結外國，也是境外勢力危害國安，即要入境就比例。That the Hong Kong and the Chinese government shows how desperate and how afraid they are of international pressure. So I am not worried for myself. I am worried about, I think, the people that are living under this regime and this new authoritarian law in Hong Kong. 朱慕民已經在美國生活30年，表示家己是美國公民，攏會被通緝。將來任何一個為香港講話外籍人士，攏有可能成做香港警察目標。而羅冠聰是伫面世發文，表示罪名可能是傷害香港，已經甲佇香港嘅親人正式斷絕關係，家己注意安全，請大家莫煩惱。鄭文傑是感慨在專制政權之下，欲加之罪根本就無需要什麼理由，這通緝嘅做法只是要恐嚇香港人，莫接觸政治，也莫走離開香港。記者綜合報道。來看到美國嘅海軍陸戰隊舉行軍事演習，所發現一台兩車突擊車意外沉入海，致使1名士兵死亡，8人失蹤。兩車突擊車為大海登陸行動正經。美國海軍陸戰隊7月30日喺加州附近嘅海峽舉行軍事演習，一台兩車突擊車向登陸水面，和車頂嘅16名士兵向失蹤。There were 15 Marines and 1 sailor aboard the AAV at the time of the mishap, and as of this afternoon, we found 8 Marines. 1 Marine has died as a result of his injuries. 2 Marines remain in critical condition. 代志發生嘅地點喺聖克里門提島海峽。外國媒體報道，當時突擊車面頂嘅陸戰隊隊員北回報講，車輛入水，了後就發生了意外。The AAV is actually in several hundred feet of water. It's really below the depth that a diver can go to. We're still looking for them for the 7 Marines and 1 sailor who we have not yet found. 目前當局出動了分號嘅驅逐艦甲其他參加訓練嘅艦艇，甲海軍海岸防衛隊嘅直升機船隻繼續找人。另外，嘛要對所有嘅兩車突擊車進行檢驗，要找出代誌嘅原因。記者來從整理報道。公司第一代成立滿1冬，伫8月7日下晡，伫台南基美博物館舉辦周年音樂會，有濟民眾坐佇草埔欣賞音樂，聽眾歌星唱出上有感情嘅在地歌聲。無情的哪怕聲音沙等的我台邊依然相信所愛的人。台語歌曲張秀卿佇台頂唱出一首一首台語歌，嘛唱入聽歌民眾的心內底。拜六下晡，佇個基美博物館外口的草地真鬧熱，因為這是台語台周年的音樂會，真濟大人囡仔同齊慶祝台語台做道濟。媽祖你嘛拜啦，王爺你嘛拜一個，水仙經越過去，我過你就陪減回。音樂會，閣有府城在地金曲歌王謝明佑、
伊唱出土地甲台语的故事，嘛有少年人爱听的乐团演出，无同的世代唱的拢是台语歌、台语情。较资深的、较中年的、佮少年的，拢会当讲有一个叫做接棒的这种感觉啦，吼，也会当互大家来参与。台南市长黄伟哲嘛来祝福。台语长时行，这嘛是咱要推动台语的这个用语。随上咱台南市吼，现主是阮拢逐年拢有一个台语会，吼。嘛真感谢咱公共电视和咱合作吼。庆祝公司台语台开台周年，现场阁有济贵宾，甲南台湾的乡亲，大家坐伫博物馆的草地听音乐，嘛祝福台语台道济向前行。记者陈家军、罗维做台南报道。咱台湾完成种水鸡面临生存的危机，清华大学教授李家维推动保种计划，专工替水鸡设地所安排人员照顾，希望保护这的幼种继续生存。全身躯蓝色，看起来真特殊，身躯长差不多3公分到4公分，因是原产南美洲的古兰箭毒蛙。另外一边金黄色是黄金箭毒蛙。清华大学目前差不多数量200只的水鸡，未来目标是成功生产出大龟啊，而且也放放得去大自然。世界上有40%以上的蛙处在灭绝的边缘上，台湾有36种蛙，得天独厚的，其中有14种是特有种，也就是全世界只在台湾才有。清华大学目前嘛培育出台湾第一种的末世树蛙，为了要因会使平安成长，负责照顾因的研究助理，逐工都会特别用心传要因食的物件。这个是箭毒蛙和小蛙的食物。那这是不会飞的果蝇，因为如果会飞的话，它们就吃不到它。大家喜欢看蛙，但是没有人认真的去把蛙从蛋孵成蝌蚪到变成成蛙，再一代一代的保种下去。教授指出，为1980年开始，世界上就已经有120款的水鸡保起，所以台湾原生种水鸡需要咱家己来救。第一步就为台湾原生种末世树蛙开始。记者刘君豪新潮报道。体育署和国家运动训练中心合作，大仙演练东京奥运比赛。比赛伫昨昏开始举办，羽毛球拍头阵，由世界排第2的周天成甲19岁新人苏立勇车拼，比赛过程非常精彩。比照国际比赛，国家训练中心伫咧球旅馆打造羽毛球的对抗比赛。世界排名第2的周天成，甲世界排名第346的苏立勇是头一场比赛。无因为对手是小天，就感觉惊惊。19岁的苏立勇以主动、强势进攻甲较紧的速度，无落后真侪分数。第一局中段阁一度领先，但是小天的经验较丰富，不时来调动伊的骹步，不时嘛运用时间的差别来攻击，扭开分数。这几盘苏立勇这边处理也相当小心哦，不过再往前哦，还是让小天逮到了机会。21比16摕到第一局，小天伫咧第2局嘛差不多掌握比赛节奏，进攻甲防守嘛真有效。哇！最后周天成一个斜线的攻击。21比14摕到第2局，周天成是拍败苏立勇。对这场比赛有球迷认为，周天成的状况比7月初全国比赛时阵较好。若是苏立勇以即卖实力，无法度甲其他世界的好手来比赛，甲周天成即届比赛会是真宝贵的经验。记者综合报道。咱做伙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天气预报资料。北部地区上低26度，上悬35度。中部地区上低26度，上悬34度。南部地区上低25度，上悬38度。东部地区上低25度，上悬34度。华东地区上低27度，上悬34度。感谢您收看今仔日的早起新闻，我是苏晴，咱再会。
大家讲一句台语有意思。大家一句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金蕉。今仔日我要来讲一项我感觉是近代上厉害的发明，咱大家的生活拢会用到的技术，就是网络。网络汉字写作网络，罗马字写作无红网、罗乌路。网甲路拢是第7条。网络是20世纪尾人类透过电子、无线、光纤这个技术，互资讯流通、分享的科技，亲像一领通光的网仔，伫顶面，咱会当去所有咱想要去的所在，路草真通透。要入去网络的世界，咱就要先上网。我细汉时阵要上网，主要拢是用电脑，佮爱先敲电话，听到咧连线的声音，逐摆拢等到你要困去，才会使开始上网。那手机啊是上网上界利便的家私，已经真做是现代人袂当欠缺的物件。像咱会用手机啊上网耍 game。小贱，有时阵一算就掉伫遐几啊点钟。哦，谢谢。啊无就是去真济网站溜溜看看咧，像咧世界共款，要买啥物拢真利便。我看一下吼，啊你看这旧大。买衫有人直播穿互你看，买食的嘛有真济通拣。咱伫网络时代大汉，嘛会伫网络顶面交朋友。不过，要甲网络顶面熟悉的朋友见面，一定要注意安全哦。网络上利便嘛有一寡歹，像讲变身仔会利用伊来甲人骗钱，因为伫网络顶端会使用假名，叫人会偷摕别人的相片，甲人拐钱骗感情，真可恶。手机啊上网这么利便，即使大个人身躯不时甲炸掉掉，连咧行路、驱便所、坐车、行路、驱便所、食物件，甚至困袂去的时阵，嘛咧回手机啊。今朝建议大家，还是爱专心生活，较快活啦。溜网络、光纤。通光、上网、手机啊、网站，咱大讲一句伫网络顶面，嘛会使收看哦。紧分享互亲戚朋友，上网学台语。今仔日的大讲一句就讲到这，多谢观众朋友收看，咱后摆再会。这是公视第几台，接落来请收看咱的节目。